第11章，但愿恁宽容我这一点愚妄，其实恁原是宽容我。我为恁起的愤恨，原是上帝迄一款的愤恨，因为我要将恁允配一个丈夫，要将恁亲像贞洁的童女献予基督。我只惊恁的心，或是偏伫邪，或是失去向基督所存顺意清气的心，就亲像蛇用开价诱惑下我一样。设使若有人来令我传一个耶稣，毋是阮所传嘅，或者恁令我受一个灵，毋是恁所受嘅，或者恁令我得到一个福音，毋是恁所得嘅，恁容容伊也就罢了。总是我想，我一点仔无伫遐个最大的使徒以下，我的言语虽然粗俗，我的知识却无粗俗，这是阮伫凡事上向恁众人显明出来。我因为白白会传上帝福音予恁，就自居卑微，予恁升悬，这算是我犯罪吗？我开赴别个教会，向因提工价来，甲恁效劳。我伫恁遐欠客的时阵，并无累着恁一个人，因为我所欠客，拢对马其顿来的兄弟拢补足。我向来凡事谨守，后来也的确谨守，总袂够的累着恁。既然有基督的诚实伫我内面，就无人会伫阿该亚一带所在阻挡我这个自夸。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无爱恁吗？这有上帝知影。我实在所做，后来还要做，为要断绝遐个找机会的人的机会，互因伫所看的事上也不过甲阮一样。迄等人是假使徒，行事开诈，装作使徒的模样，这也不足为怪，因为连撒旦也装作光明的天使，所以伊的车业若装作仁义的车业，也无算稀奇。因的结局的确照因的行为。我阁讲，人毋通将阮看做愚妄的，纵然安尼，也着将阮当作愚妄人接纳，互阮通略略自夸。我讲这个话，毋是奉主的命令讲的，就是亲像愚妄人好胆自夸。既然有一寡人凭着血气自夸，我也要自夸。恁既然是精明的人，就会甘心吞忍愚妄人。设使若有人勉强恁做奴仆，也是侵吞恁，也是侮辱恁，也是侮慢恁，也是拍恁的面，恁拢会吞忍的。我讲这个话，是羞辱家己，亲像阮从前是软弱的。总是人伫什么事上勇敢，我讲一句愚妄话，我也勇敢。因是希伯来人嘛，我也是；因是以色列人嘛，我也是；因是亚伯拉罕的后裔嘛，我也是；因是基督的奴仆嘛，我讲一句公话，我更较是。我比因侪受劳苦，侪劳加劳，受鞭拍是过头重的，冒死是逐摆有的。互犹太人鞭拍5摆，每摆40下，减去1下，受棍拍3摆，互石头钉1摆，
拄着船歹3摆，一日一暝伫深海内，搁逐摆行远路，拄着江河的危险，盗贼的危险，同族的危险，外邦人的危险，城内的危险，旷野的危险，海中的危险，假兄弟的危险，受落落，受困苦，做摆袂得着困，搁枵，搁喙焦，做摆袂得着食，受寒冷，赤身裸体，除了这个外面的事，搁有为正教会挂心的事，日日缀伫我的身顶。有一罪软弱，我无软弱呢；有一罪跋倒，我无着急呢。我若必须自夸，就夸迄关系我软弱的事变了。迄个永远通学老的主耶稣的爸上帝，知影我无讲白贼，伫大马色阿里达国王手下的提督，把守大马色城要了我就对窗仔中伫坑仔内对城墙顶互人擂落去，脱离因的手。